近年呢，个陈百祥已经甚少在幕前工作，而他每次现身爱妻黄杏秀都必定陪伴左右，二人已经相爱50年，今年亦都是他们结婚43周年，受姑上载了几张相压在 Lego 身上，两个都笑到好开怀。受姑留言说，朋友送给我结婚年份的酒，43年了，执子之手，希望之后仍能沿途有你。